不要挡镜头啊，累了累了，你放这么重要的位置，因为我还在放它，放一下这边来吧。哦，现在就牛逼了。没有了，差一点被盖了。哇，今天上分好准啊！没想到射了，射了一米。Game啊！哇，你们打球打多少分都不知道？他们进了。当然没进。
你们有地啊？做旋转线，哇，打得好乱！我觉得我转一下都晕了，你知道吗？根本就转不了，你转得了吗？我看你转的半圈而已。怕崴脚，你知道吗？转一圈自己。你应该转的半圈而已，你知道要多少腰力才能转一圈？我怕转一圈直接落地崴脚了，下场了，不要玩了。对对，没有你转一圈，你应该转的半圈而已啊。我们转哪里去？啊？你来地了，他可以180啊，我可以270啊，他360，哎呀。因为你们的球一直放不进。哇，全部人开门给他。哎呀，阿秋没有用哎，你开门给他，我看到你插我。插好了，然后看起来。阿秋故意的。啊，打完后去我那个边。最近来的很早哎，对，不然你们给很多借口，说你们是废了。
哇！闪现，闪现！我闪现，闪现，闪现，闪现！不给，不给，不给！这边还有别的，没有被你踢到了。没有，要换人。来，那你上啊。
加油加油加油！他在。好好。上。今天不可以啊！今天不可以啊！我要盖你，你不要不可以受伤，我要盖你。你打激烈吗？哈哈哈。你有没有笑？你敢问？他都跑到好家了呀！没有啊，我也不应该一直去挡他，这样子太……哦，哦，过了。哇塞！上百零分。啊。是这个吗？刚才我的脚没有到位下，你是他的大龄。大龄，你这个不是啊？那个，我不敢当嘞，他一碗你知道多少钱？哦，是啊，我都不火。你这个来话不能，你这个来话真一碗最多啊，对，最多。我这个接你不是不火，你不是不火啊？对对对对，你要我肯定不是不火，你要找一个不火的，你要找老一点的啦，老一点。抱歉，抱歉。下保去，好吧，下保去。是哪？你们不知道？没有啦，我们拉到一起。来，转转转转转转，走，好。像我们的 anchor breaking 一样，打打下位置 anchor break。我站住他踢我一下，那个脚我的脚拉到一点，拉到你应该给他紧一点，给弄身子弄紧。快点快点，这样子一个，他的脚一过来，他不认识一点点。比较快。其实他上了之后，我不应该。你们下一队还是？他们下一队。啊？他们那边下一队。他们下一队。他上的时候我不能看。六队六队。
你们现在有几队？四队，对，三个，二十四个。你累了哦！哎呀，真没用，故意的，说句真没用。哦，他也是有。围观他。来滴滴。很明显是累了哦，自己拉。50，50。哇，这么快啊！
这里太多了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打一枪你嘞！你不要打，我知道你是谁。应该是 Winner's Day， 没有 Winner's Day。没有，刚才很多人的，现在又少了。哦，他们两个过去了。我们看那边很多人。我打 Winner's Day。Winner's Day 啊。等他们这个下了，等我们另外开始不是 Winner's Day， 等他们去下。那你有力吗？那你的手？看一看我一直 A 波，那你更加 A 波。Thank you.
Post me up. I don't know. I just play. 两次三次，这样。啊，可以，这里可以，这边是。
随便找一个就可以按下去。那个镜架应该挺松的，跟找个准准的那一个，是吧？大小一样是吧？啊？大小一模一样是吧？一个正合适，正合适了，perfect。哦，这个挺重，这个我这种，这个我就放起来感觉挺释放的。
啊？太多了，太多了。有四对五对的。可以的，我偷偷拿你好了。哎，好。哎。快点开路啊！你们去哪里呀、啊？为什么这么早？我到了很早了。我还以为你六点就到了。没有啦。哎，杨哥哥，向呢？向你。他好高、哦，那个他的头有一点，应该穿拖鞋吧？没有穿拖鞋不带头，跳更高进来吗？穿拖鞋会跳更高啊？是咩？我不觉得，你绑紧会跳很高咩？会啊，你一个东西松了，你肯定会有，你肯定会用脚力夹着它，那时候你又放了一点力啊，你跳没有这样高、啊。没有，你穿鞋会比较矮。没有，你穿鞋会比较高。你讲呢？高啊，鞋子高了。会跳更高。会跳更高，因为它包着你，还有弹跳力吗？没有，那个有弹性啊。对了，可是你的鞋子绑紧，这个有一点。它有 form 吗？里面它跳。对了对了，你那个 form 而已啦。这放着了。哎，你不要相信那个迈克乔丹的那些鬼打广告啊，那个广告嘞，你以为他真的是用那个广告？没有，可是你像你他这样的动作更多嘞，更宽嘞。只是下来的时候啊，下来他会伤到，每一次下来你都会伤到，因为你没有这个鞋的那个弹性。他要赢个球嘞！那边你去过去就是叫人家走，人家想打，人家那边玩着。没有啦，其实只有两个小孩子要走，其他人也可以打的吗？不可以，为了你自己一点点荣誉去埋没人家的童年。两个小孩子，等一下你给小孩子阴影。你这个、啊，你给人家阴影吗？你叫他们去那个，他们那个，他们那两个是不乖的，叫他们去吧。啊，那有一个啊，这也不要啦，叫踢球，不要。你叫他踢球，你想怎样吧？怕球会跑过来。人家传的，不要，人家传的是篮球。对。这要毁掉小孩子。有你去年的啦，没有打你就讲了没有。Boston Celtics 哎 ，OK， 所以，凯瑞尔宾，只要是凯瑞尔宾呢，哦对哦，明白了吗？我还不走嘞，他们会，喂，你去哪里？我要去买任务喽，不需要，不需要。他昨天做太多了，今天比较累。我昨天跟今天都做太多了，特别累。哎，你不要学专西耶。江西啊，不要靠太多药物哎。江西是今天上午和今天下午都做太多。靠太多药物是没有用的。等一下依赖性越喝越多才可以。我觉得喝了那不能够把江西想包成爽了。你要知道，你喝太多是退步啊，啊，增加你出来的东西啊，啊，是有牛的分量，牛的分量。打败了。哎，你们这么晚来？刚才还喝瓶红牛，是要干我们吗？对呀、啊。要把你们干掉，踩下去没有用了，沙滩一样。哦，把他的那个鞋子送水过来了。哎，你为什么能舍得花钱去买鞋子？他以前的很夸张的，他以前的鞋子上面都快掉了，然后呢还是这样子，然后他每次你现在才发现的。因为他每次打球在上面走路，因为他鞋子很烂。没有，我说你他下面快掉了。现在发现他买这双鞋、啊，厉害吗？我有几个礼拜没来了。
没有没有，可是没有，可是他好像埋了挺久的，是吗？啊，上个星期没？没有了，就剩打念头了，多过了。干杯！啊，哎 ，Red Bull， 最佳代言人。哇，刚才那个 cosplay 很漂亮的。这是打镜头，你的脚还没有好吗？应该没完全好。啊，怎么是应该是没完全好？这个地方踩下会痛。对，可是你脚趾是已经拉断还是有？指跟指甲没关系，是我的那个地方整个的。拉断太夸张了。因为他我那时候落地时候这样下去的，所以说这地方整个肿起来是应该的。那个比较肿，那叫充血。充血啊，对对对对，我充了很多血。充了很多血。对呀、啊，充了很多血。那你要等到一对。没有，我叫你们去那边打。去了。应该是去那边打嘛，要不然他们要一直赢的。可以带领他们。你要打吗？去了。走了走，感谢胜利。走了。那小孩的童年应该没有了。对，显然他们打了很久了。还谈了几十分钟。你看踩下去，还脚脚踩。他的左脚脚能踩下去。我的左脚终于能踩。开个档吧。可以啊。走吧，我们去那边。哎，走了。